皇上，你害得世兰好苦啊！ 华妃最终选择一头撞死，也算是保留了她最后一分骄傲。可以说，打败她的不是后宫里的任何一个女人，而是她错爱了一生的大胖菊。如果不是大胖菊一再给她深爱两不疑的假象，华妃又怎么可能落得如此下场？那我们今天就来细数一下大胖菊都有多少让华妃误以为深爱自己的点呢？ 首先，从家世上来说，华妃和端妃都是将门之女，因此二人才会在大胖菊王爷时期嫁入王府。实际上是给当时还是储君的大胖菊增氏，这是皇家的一贯传统。但华妃和端妃相比很明显，华妃是更加受大胖菊宠爱的，风头地位甚至和皇后不相上下。这从太后和大胖菊二人的对话也能看得出来。皇后事多，华妃协理六宫。 选秀的事宜就让华妃去操办吧。华妃能干漂亮，你宠了她这么多年了，选个新人进来也好，平分春色总胜于一枝独秀。但年羹尧的事儿出了之后，华妃之前做的坏事也被曝光，落得一个赐死的下场。不过此时的华妃还是相信大胖菊是在生气，就算有恨，那也是因爱生恨，所以在甄嬛到冷宫送华妃上路前，告知华妃受宠原因时，华妃是这样反应的：皇上从来都没有厌恶过我，皇上从前很宠爱我，你是说皇上因我是年羹尧的妹妹才加以宠爱？端妃也是将门之女。 从华妃嘴角上挑，轻蔑一笑，我们可以看出，对于甄嬛说自己是借光年羹尧而受宠的说法，她是不信甚至不屑的。而且为了反驳甄嬛，她还把端妃也拿出来做例子。从王府到皇宫，在大胖菊身边有这么多女人的情况下，她都一直独得恩宠，但让华妃相信自己是被爱的真正原因，却是大胖菊日常对她做的一些小细节。他常常带着我去策马。 女人是最容易被细节打动的，同时也因为与众不同而认定自己就是真爱。刚入王府时，大胖菊总把她带在身边，而那时的华妃也刚好是情窦初开的年纪，碰上一个对自己来说喜欢、总是依着自己的小性子，陪自己去做喜欢的事儿，而且还带自己与其他女子不同的人，这怎么能说是不爱呢？ 但如果说华妃那时只是因为年轻漂亮、性格与众不同，或许早期的大胖菊真心喜欢过，那入宫后的这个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男子，对她的关怀就是很难不打动人心。来，以后啊，别在门口等朕，秋凉了，容易得风寒。 每次大胖菊从皇后宫中待得不开心，就一定会往华妃这儿来，而妃子宫迎皇帝也能被大胖菊当做狗粮现场表白一波。生活中的小贴心更让华妃觉得这份真情难得。大胖菊对华妃的表白也不止一句问候，就连看到其他人也能往华妃身上迎。长得还算清秀，配在你宫里伺候。多大了？十七。真年轻啊！ 朕记得，你刚入雍亲王府的时候也是十七。皇上记性可真好。华妃虽然嫉妒小宫女吸引了大胖菊的注意，但大胖菊说好看的人才配得上华妃，而且通过宫女想到的却是华妃和她以前的日子，这也让华妃心里像喝了蜜一样甜。如果一个人喜欢你，自然会想把最好的都给你，也因为喜欢才会记住相处的点滴过往。 而华妃使小性子，不让其他妃嫔给大胖菊侍寝时，大胖菊知道后不仅没有生气，还决定来华妃宫里。华妃还是那么爱使小性子，罢了，就让心常在，好好养着。朕就去华妃那儿吧。 华妃不让其他嫔妃侍寝，这事儿往大了说是影响皇嗣繁衍，降位分进冷宫都不为过。 但大胖菊的不追究，而且还去宠幸华妃，这无疑又是在向华妃表示疼爱。所以华妃的胡闹变成了使小性子，而华妃的小性子还没有结束，大胖菊一到华妃宫里就吃了闭门羹。回皇上的话，娘娘今天身体不舒服，早早就睡下了。
华妃不让其他嫔妃侍寝，就是为了让大胖菊到自己这儿来。大胖菊自然也知道华妃的心思，华妃让人说她已经睡了，无非也就是想大胖菊哄哄她。大胖菊也知道此刻的华妃就躲在床帘后头听动静，所以故意逗华妃大声说要去别人那儿。既睡了，那朕便回去了，该去看看齐妃和萨格了。大胖菊嘴上说着要走，放大声音特地让华妃听见，身子却一动不动，压根儿没有要走的意思。这一言一行在华妃眼里不是宠爱是什么？如果不爱又怎么会由着他的性子来？如果不爱又怎么会让他一而再再而三的胡闹？所以华妃对于大胖菊的爱纵也给了相应的回应。要是走了以后就别进翊坤宫的门。华妃哪里不知道自己这是在使小性子，但正是因为她觉得大胖菊爱她，再加上大胖菊一直的纵容她，所以才敢说这种大逆不道的话。而且对于大胖菊有段时间没来看望过他，说的也是醋意满满，如果不是万千宠爱于一身，那又怎么会入宫多年仍一身的小女儿性子。在华妃面前，大胖菊也从不吝啬表示对他的宠爱，最喜欢的就是当众撒狗粮。胡说，除了你之外再没有第二个人敢在朕面前这般无礼。大胖菊的这份回应显然是把二人的对话变成了打情骂俏，而且在华妃面前强调的独一无二，也是华妃眼里是爱的体现。而且大胖菊宠爱华妃不只是停留在甜言蜜语和选她侍寝上，独送华妃的欢宜香虽然目的不纯，但在华妃面前这欢宜香也是大胖菊是爱的体现。好香啊，皇上独独赐予臣妾的欢宜香，臣妾日日都有。对了，朕就喜欢这个味道，别人都没有。大胖菊的女人太多了，所以越是能得到不同对待，才越让华妃认为大胖菊是爱自己的，越是自己有别人没有，才越让华妃对这个男人心醉。再加上华妃身在后宫，旁边一大票的队友下人们讨好，不停地给她灌输大胖菊对她宠爱有加，这一件儿件儿加在一起，才让他真正的迷失在了大胖菊的宠爱之中，让华妃以为这是郎情妾意，恩爱不离。但甄嬛等人入宫后，华妃认为是他们分走了大胖菊对她的爱，所以不小心出了华妃让甄嬛小产这样的大事儿。大胖菊也因此生气，很久没再去看过华妃。但就在华妃觉得大胖菊渐渐要不爱自己了的时候，大胖菊又一声不吭地来了华妃宫里。娘娘，娘娘，娘娘，哎呦，娘娘，皇上已经到翊坤宫外了，娘娘快接驾吧。华妃虽然爱着大胖菊，摸着香炉想着以前大胖菊对自己的宠爱，但长时间的不见也让她的心一点点的凉了下来。之前点香的大炉子也变成了桌上的小香炉，但大胖菊的突然到来也让华妃此刻心里忧喜参半。忧的是不知道大胖菊有没有生完气，这次来的目的是什么，喜的是大胖菊很久没见他，这会儿终于来了，那被罚后还苦等这么久的委屈也就一瞬间都上了心头。朕来了你不高兴？臣妾高兴。朕许久没有来看你了。臣妾还以为皇上再也不会来。大胖菊很懂华妃有多爱自己，所以哄华妃的话也是直指华妃心里最软的地方。朕是生你的气，忍着不愿意来见你，可是明日，朕记得明日是你当年入王府的日子。大胖菊生气但不来见华妃，说的是忍着，表示自己其实心里是想的，但是只是忍着不来。再加上提明日是华妃和他的成婚纪念日，这几句安慰让华妃感到自己原来在大胖菊心里的地位如此重，也把华妃这么多天来的委屈一下抚平。皇上，谋害皇嗣这么重的罪在大胖菊这儿只是降了位分，协理六宫的权力剥夺冷落了这么久还是忍着不来，这么重要的日子还是会忍不住见他，所以华妃哪儿还会相信大胖菊是不爱他的，只会比之前更加爱大胖菊，也只会相信大胖菊是真的心里有他。纵观全剧，我们如何能怪华妃识人不明，只能说大胖菊对华妃的真心有限，
而且太懂这个女人得有多爱自己，才能这么轻易的把这个女人哄骗一生。